这只绿毛鸽子已经1周多没有更新视频了，问就是上个月爆肝视频太累，给自己放了个假呀。然而我这本应该美好的假期，却在某天早上的厕所里戛然而止了。不知道各位平时摸鱼的时候有没有刷沙雕小视频的习惯啊？反正我是那种上厕所不带手机就等于没上厕所的人啊。然后众所周知啊 ，B 站最近的竖屏模式很容易刷到各种小游戏的广告啊，不过大多数都货不对版啊，一般来说直接就划过去了。直到那天早上我刷到了这个。兄弟们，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游戏的新手入门教程，怎么快速得到启动资金啊？不是，你等会，这素材我怎么看着那么眼熟啊？买装备，各种装备，头盔啊、药品啊什么的，武器各种什么都有。666演都不演了，猎奇心理犯了。说实话，我好歹也是玩了上千小时的半个周批啊，这能忍住不点进去的？难道他真的是粉魔啊？我操，什么逼动静啊！短短几秒钟，我就感觉自己大脑被网上各种怪东西强检了一遍。不过比起这玩意怎么过审呢？我更在意的是这游戏到底是制作组在什么样的精神状态下做出来的。就它不仅仅是大厅的 BGM 特别抽象好了，局内的音效库更是 VIP 限时免费啊！你不管是击杀敌人还是摸出东西，它都会给你来上一段。哇，金色传说！好了，我现在该担心一下自己的精神状态了。试了一局，感觉这玩意居然还挺好玩的。整个游戏基本上就是对亚科夫的拙劣模仿。玩家操控的是屏幕里的这个狗子，头顶绿色的是血条，黄的是枪里剩余的弹药量。交战、搜索、倒地就撤，子弹无限不花钱啊，但你每局的背包大小是有限的。初始重量上限呢为60千克，看一个广告可以扩到120千克，局内一个物品基本上就占5千克。没错，就连火箭燃料也是5千克啊，只有部分大棚会占的更多。然后这个游戏的瞄准系统吧，和其他的搓玻璃 TPS 游戏没什么区别啊，只不过多了一个纯绿版选项。打开之后呢，长按开火就会自动锁定范围内的敌人。但说实话，这个自瞄做了一头大的，因为它基本上只在水平方向上起效，垂直方向的敌人都快贴脸了也打不着。而且最操蛋的一点是，这个游戏的敌人全都是360度杀意感知下硬锁，除了大平地以外，你很少有机会去拉扯的。最后基本上就是数值对碰来的，站桩互射比哪边甲后血多枪猛啊！好在这游戏的爆率堪称逆天中的逆天，哪怕是标榜爆率最烂的初始图啊，也是2步一个金，5步一个红，而且你也完全不用担心会撤离失败什么的。因为 B 站现在那堆小游戏啊，说白了就想让你多看广告啊，一个广告满血复活或者说原地撤离这种操作也见怪不怪了。表面上是收打撤，其实最后都会完成零成本进去看广告清图的神秘肉鸽。而你想打数值碾压，那也很简单啊，多玩几局攒钱去买更好的装备便是了。游戏里能对数值产生影响的也就4个槽位啊，枪械、头盔、防具以及你自己的皮肤。枪械自然不用多说啊，虽然说有种类上的区别，但卖的越贵的伤害想必是越高的。而且这个抽象游戏还把最强的那几把给分了个类啊，什么 M14啊、PKM、A 达这种啊，最贵的要他妈1亿块钱啊！但其实也不是很多啊，因为肉鸽游戏它本质上就是数值膨胀的嘛。后边摸清了套路，你会发现一局测个几千万都挺正常的。然后就是护甲，护甲提供减伤，后期的地图呢，你数值膨胀，对面也数值膨胀啊，加上 AI 全是硬锁的，甲不好就很容易暴毙了，没办法玩玻璃大炮。当然啊，你也可以选择叠血量啊，这个神秘游戏不知道为什么头盔居然是直接加血量上限的，而且还加的不少嘞。最逆天的是呢，它还有个皮肤系统啊，这里面更是素材库限时免费，乱得没边了，什么基里太美啊、典狱长啊、机械战士啊，就连八宝粥刚联动完的数据它也扒过来了。然后制作组呢还觉得上面这些不够抽象啊，最后这行还给你整了一个手银玫瑰。哎，没错，不是射精玫瑰啊，是手银玫瑰。而且就在我以为这已经是制作组极限的时候，我第2天早上一起来发现这游戏他妈的居然还更新了，主界面多了个干员系统啊！然后我就点进去一看嘛，好家伙，还带出场动画的。全游戏制作经费最足的地方怕不是就在这了吧？然后这个干员界面呢，基本上也是演都不演了，修狗校战之抠逼八宝粥啊！背景板起码还改了个 logo 上去，但这个技能图标什么的感觉就完全复制粘贴啊！说实话，背地里没点 PY 交易，我都想不明白这游戏怎么上架的。既然这个能看广告啊，那就说明已经产生商业收益了，早就超出恶创范畴了啊！真不怕藤子打过来吗？不过话说回来啊，这个赌桥狗是真没绷住啊，看得出来制作组是真玩过游戏的。关键是你还找不出毛病，知道吧？因为这个游戏的人物确实全是狗啊。
好，那这游戏的基础机制咱们就介绍完了啊。为了满足屏幕前各位赤石大王的好奇心啊，我也是花了几天的时间给它干毕业了。可以看到呢，我这边刘涛啊、A 达呀、M14啊这些全都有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收藏室里面的时尚小垃圾啊，咱也差不多摸了一大半吧。所以接下来呢，我就来锐评一下这个游戏玩起来到底怎么样啊。那首先呢，前期的体验还是比较好的，敌人很菜，支援点贼多，爆率还高，搜得到、打得过、测得出。啊，商店里看上什么装备，基本上倒腾2局就有了。作为一个能让你利用碎片化摸鱼时间随时随地搓2把的游戏，还算合格。但是这个游戏到了中期的第3张图啊，就这个叫蜜雪冰城的，它就开始不对劲了。我只能说啊，非常的致敬某5制神人游戏啊，那边有的毛病这个游戏基本都有。首先呢，进图走2步就开始掉帧卡顿，而且这个卡顿并不是因为它这张图有雪花特效，它是单纯的史山优化，容器太多，敌人刷新太密集，导致后边所有地图都这么卡的。直到最后啊，你手机帧数甚至都不如直接玩噔噔噔噔来得高。然后就是这个无敌逆天的超雄 AI， 后边地图的敌人是永远打不完的，因为这个游戏它是真的有后刷机制，你只要在一个地方待久了 ，AI 就会无限的自动刷新，收2个容器，它就开始往你边上扔阿萨拉小兵，直到把你的血条硬生生刮完为止啊！而且这个游戏的 AI 锁敌也很抽象，你落地之后，地图上会随机生成一些扮演其他玩家的精英人机，他们不仅装备好，武器伤害高，还会躲角落里面溜你。你自以为清点清干净了，结果开个大保险，又不知道从哪冒出来1-2个精英怪给你偷半血。本来手机屏幕就小啊，加上这个反应永远慢半拍的神臂自瞄，根本没办法打。而且这些精英怪呢，你杀完了也没有用，因为过一会它居然也会重生，他妈的 AI 也会看广告是吧？最后就是最操蛋的 BOSS 啊，每张地图里面必刷一个，打赢才可以解锁下一张图。前2张地图的 BOSS 都没什么问题，可以像亚科夫那样走位6堂或者卡掩体。但是呢，到了第3张图开始也就不对劲了啊！你只要在打 BOSS 的时候稍微离他远那么一丢丢，他就会立马丢失锁敌，进入无敌状态，满血回家。而且这个判定范围小得逆天啊！也就是说，你想打 BOSS 只能站桩和他对撸，无限的看广告复活，直到你打赢为止。什么？你问我为什么不用血包回血？我和你们讲啊，这个游戏的宣传片就是纯纯的诈骗。它宣传里面的血包是可以买的，但实际上呢，你在游戏里只能进图去捡啊。每局彻底自动清空，还不让你带出来啊。它初始的话就只给你发3个小的，遇上个转角卡位的精英怪就能给你全耗完了。再加上呢，血包的爆率本来就烂的要死啊。后期地图你哪怕是全装进去的，没走到 BOSS 跟前，血条大概率也被磨得七七八八了。而且呢，你说高级图它真的有爆率吗？保险里面一堆牛角，有时候出一个红赚半天，还搞干员卡诈骗啊，就和噔噔噔噔当时那个黑卡活动一样蠢。你后期地图能爆的东西，新手图一样出。完事了，新手图因为敌人菜，你摸容器的速度反而更快了。所以我有理由怀疑一件事情啊，那就是这个游戏呢，从3图往后就是纯纯的半成品了，弄出来就是叠内容凑数来的。他也不管 AI 会不会乱刷，爆率有没有变高，数值是不是一坨，他只知道你前面玩上瘾了，这么搞你想通关的话，后边就得多看广告啊！你要去玩那就是掉进陷阱了。考虑到这个游戏的性质呢，也就合理了。所以听我的，你们想吃的屎啊，想满足的好奇心，UP主已经帮你们看完了啊，没有必要自己再去踩一遍啊。为了防止别人说我打广告啊，我这个游戏名我就不写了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喜欢我视频欢迎点赞、点关注，这些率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